大姐刚打开窗户，就看见一只红隼盯着自己，还没等她反应过来，突然又从后面冒出一个小脑袋。看着两只呆萌的小可爱，大姐瞬间有点慌了，因为去年整栋楼的居民都被这两只红隼弄得人心惶惶，有的业主差点被他们抓成了秃头。难道他们和这栋楼层的居民有什么深仇大恨吗？这位小姐姐告诉记者，她现在已经不敢开窗户了，因为每次靠近窗边，红隼都会从远处飞来攻击自己，简直是露头就秒。摄影小哥戴上帽子，打算安装摄像机近距离观察红隼的情况，没想到刚探出脑袋就被红隼来了一下，还好小哥提前做了防护，不然可就惨了。面对红隼猖狂的行为，居民们也是敢怒不敢言，因为这家伙是国家2级保护动物，虽然表面上看着呆萌可爱，但实际上却是一种小型猛禽，加上它的速度极快，居民拿他一点办法也没有。这不，一位大哥刚准备晒被子，就被红隼拔走了52根头发。旁边的女士见状，连忙把被子收了进来。小红隼犀利的眼神注视着每一户人家，只要发现目标，下一秒他就会迅速发动进攻。这位大哥和我们诉苦，他说自己已经快被薅成地中海了。经过动物专家几天的观察后，最终人们总算解开了谜题。节目组在空调外挂机上发现了几只红隼宝宝，这或许便是红隼攻击人类的原因。就在这时，红隼妈妈从远处飞来，直接又给了小哥当头一棒。看见自己的老巢被人发现，焦急的红隼妈妈不断在天空盘旋着，甚至发动了魔法攻击。这回警惕的红隼妈妈也不飞走了，她躲藏在暗处，时刻监视着敌人的动态。不久后，另一只红隼又飞了过来，原来这只是红隼爸爸。一般来说，红隼育儿有着明确分工，雄性负责外出狩猎，而雌性负责照顾幼崽。这下人们总算明白为何他们会平白无故的受到红隼的攻击了。动物专家解释说，红隼之所以会表现出较强的攻击性，是因为附近有幼崽的存在，这是一种本能的护崽行为。居民们在了解事情的缘由后，业主们合力建造了一个平台，然后每天投喂老鼠，希望用这种方式来缓解红隼夫妻的敌意。红隼妈妈看见这一幕后也有些犹豫，不过她还是选择接受了人们的心意。只见她抓起一只老鼠从空中抛下，吓晕老鼠后再带回去给宝宝吃。本以为事情就这样完美结束了，没想到今年这对红隼夫妇又再次折返了回来。原来这次他们是回来报恩的。红隼夫妻知道大姐是位好人，所以把蛋产在了大姐家的花盆里。这次他们对大姐算是彻底信任了。红隼妈妈不但没有攻击她，反而用温柔的眼神注视着大姐。看着红隼爸爸每天早出晚归的狩猎，于是大姐也打算为他们分担一些。她将切好的鸡胸肉喂给红隼妈妈，好让她有充足的营养继续孵化。几天后的夜里，小红隼顺利破壳而出，不过这模样和红隼妈妈差别有点大呀。小家伙刚睁开眼就张着大嘴和妈妈要肉吃。红隼夫妻轮流外出狩猎，都满足不了他们巨大的胃口。好在大姐平时有拿一些鸡胸肉给他们，这才缓解了红隼夫妻的育儿压力。有时候红隼妈妈也会站在阳台上，含情脉脉地注视着大姐，似乎在表达着自己的感谢。在红隼夫妻和大姐的共同照顾下，几只红隼宝宝成长得飞快，没多久他们就褪去了一身的稚嫩，现在他们已经长成了父母的模样，这也意味着他们即将离开自己的巢穴。不过在此之前，小红隼还需要掌握飞行的技巧。1周后，红隼夫妻已经不再为孩子们提供食物了。这样做其实是逼迫小红隼主动飞离巢穴。不过对于没有任何飞行经验的红隼幼崽来说，他们还是有些恐惧。此时红隼妈妈一直站在远处鼓励着孩子。终于有只小红隼勇敢地一跃而下，虽然经验有些不足，但最后还是平安落地。有了表率之后，其他几只也都陆续离开了巢穴。当所有幼崽都飞走后，红隼妈妈却独自飞了回来。她站在栏杆上，目不转睛地盯着大姐，似乎是想要说点什么，但始终没有说出口。大家觉得他想要说什么呢？为了吃上一根火腿肠，这只橘猫竟然每天叼着小猫去商店和老板做交易。你拿着孩子去换火腿是吧？只因半月前老板不经意说了一句，要想吃火腿肠就得拿小猫做交换，一只小猫可以换3根火腿。然而令所有人没想到的是，这只橘猫居然听懂了。自从商店老板夸下海口后，它每天都会叼着小猫风雨无阻地赶往小卖部，然后等着老板给自己拿火腿肠。平时只要嘴馋了，猫妈妈就会叼上小猫去交换，搞得铲屎官每天都要去几次小卖部。要说没有吃的也就算了，可家里的火腿肉罐是应有尽有，奈何他就是一门心思的要用孩子去买火腿。你要是去哪儿？都把孩子给我吧，小多多。不是大哥，你能把孩子给我吗？面对铲屎官苦口婆心的劝阻，猫妈妈不但置之不理，甚至还加快了前进的脚步，似乎谁也无法动摇她那颗想吃火腿肠的心。被叼在嘴里的小猫也是有苦难言，它知道贪吃的妈妈根本不会理会自己的感受，看
看这一副生无可恋的模样，显然已经放弃了挣扎。自从拿孩子成功换到火腿肠后，猫妈妈每天不是在叼孩子，就是在叼孩子的路上，铲屎官只好抱着另一只小猫跟在后面。好不容易从家里走到了商店，但却发现商家还没开门营业。铲屎官本想将小猫带走，然而贪吃的老母亲却并不死心，看来今天他是无论如何也得吃上这根火腿肠了。没办法，铲屎官只好带他前往另一家商店。进入超市后，老板很自然的就拿出了3根火腿肠。你给孩子换啥火腿啊？给你换火腿肠啊！孩子换火腿吗？啊，对呀，你还有点叫。顺利换到火腿的猫妈妈满眼都是那香喷喷的美味。此时的她已经完全把孩子抛到了脑后，瞧着熟练的技巧，一看平时就没少吃。让人没想到的是，这家伙刚吃完火腿，回头就找老板要起了小猫。见老板不肯搭理他，猫妈妈索性直接耍起了无赖。不得不说，除了贪吃，他还是懂一点母爱的。原来这只胖乎乎的橘猫名叫多多，它原本是小区里的一只流浪猫。由于铲屎官经常投喂多多，很快他就盯上了这位善良的小姐姐。每次看见对方，多多都会马上贴上去，甚至还跑到小姐姐家的楼下等着她。而心软的小姐姐也从不让多多失望，经常带着各种好吃的来投喂她。在长期的相处下，小姐姐逐渐有了收留她的想法。考虑到多多还没绝育，于是小姐姐打算带她去宠物医院先做个手术。结果一检查才发现她居然早就怀孕了，没办法，只好先将她带回了家里。由于铲屎官家里已经养了一只猫，所以小姐姐暂时将它安顿在了地下室。在铲屎官悉心的照料下，不久后多多产下了2只幼崽。看着眼前温馨的一幕，铲屎官也是倍感欣慰。然而让他万万没想到的是，刚生完孩子的第3天，多多就开始不着家了，除了每天定时回来喂奶，其余时间都看不到他的影子。此时铲屎官才恍然大悟，原来这家伙就是为了给孩子找保姆，整天忙前忙后的铲屎官对着多多就是一番思想教育。孩子不要了，饿死这了啊！不要孩子了，不要宝贝儿了，俩孩子都不要了，出去也找老公。尽管小姐姐每天苦口婆心的劝说，但她依旧我行我素。最后无奈的铲屎官只好拿出小猫请她回来喂奶。听见孩子的叫声后，多多终于浪子回头跑了过来。在铲屎官一番训斥后，多多总算尽了一回当母亲的责任。几天后，铲屎官发现多多经常将小猫叼到外面。为了一探究竟，铲屎官决定带着另一只小猫跟上去查明情况。结果一路跟着他来到了小卖部。小姐姐从老板口中了解到，原来多多已经不是一次这么干了。这家伙之前流浪的时候就经常来店里蹭吃蹭喝，直到那天老板说拿你的小猫来和我换火腿肠，从此多多就每天叼着小猫来到商店。然而每次吃饱喝足后，他都要把孩子叼回去，搞得老板也是哭笑不得。虽然铲屎官已经买了很多火腿放在家里，但多多却每天坚持叼着小猫来商店换火腿肠，并且铲屎官还发现他对孩子一点也不偏心，上午叼着老大去换，下午叼着老二去换。但就是可怜了2只年幼的小猫，他们可能还不知道自己在妈妈眼里就值3个火腿肠。虽然当妈妈的的确有点不靠谱，但火腿肠是真的香啊！一只猫30天的时间竟然狂赚了几万块，主人万万没想到自己每天起早贪黑，最后还不如一只猫赚得多。某天清晨，主人在上班时突然发现公司的门口多了几张现金。一开始他并没有在意，以为是同事不小心掉落了，但之后的时间里，公司门口每天都会莫名出现一堆钞票，并且数量越来越多。最令人难以置信的是，所有的钱居然都是这只小猫赚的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原来生活在闹市区的弗兰克和几个朋友经营着一家公司，由于经常受到老鼠的骚扰，于是不久前男主便去救助站领养了一只流浪猫，并且为它取名多多。虽然当时小猫只有几个月大，但上岗之后不到1周就轻松解决了鼠患问题。凭借过人的本领，很快多多就成了大家的团宠。本以为抓老鼠是他的强项，但没想到多多命运的齿轮还没开始转动，直到主人在猫咪身边看到了钞票。刚开始他觉得是同事不小心掉落，或是哪个人搞的恶作剧，可自从那天以后，主人每天来公司都会看见门口多出一堆钞票，而且数量一直在增加。看着每天堆积的钞票，主人顿时陷入了沉思，难不成这些钱是凭空冒出来的吗？为了查明事情的真相，主人特意在公司门口安装了监控，结果不看不知道，一看吓一跳。原来罪魁祸首竟然是自己领养的小猫。通过监控，主人发现每次同事们下班后，多多都会来到公司的大门口，然后蹲坐在地毯上欣赏外面的风景。因为大门是透明的，所以路过的行人也都能看到这只可爱的小猫。不一会儿，多多看风景的模样就引来了路人的围观。为了吸引小猫的注意，一些路人便拿出钞票塞进门缝与多多互动。可没想到这只小猫竟然不按套路出牌，路人手里的钞票一张又一张被小猫收入囊中。正常来说，一般人被小猫抢走了钱就不会再用钱去逗它了，但这些人偏偏反其道而行，大概是觉得这样比较好玩。在看到门缝中的钞票被小猫抢走后，他们不仅没有停下，而是继续拿出现金和它玩耍，甚至有人拿出手机进行拍照留念。当得知这里有一只会抢钱的小猫后，越来越多的人拿着现金前来逗猫，也不知道这到底是人在逗猫还是猫在逗人。由于公司门口每天都会出现一堆钞票，主人无奈只好在门口贴了一张告示，请勿用现金逗猫。
它会在无意间将你的钱偷走。原本主人是想通过告示阻止大家用钱逗猫的行为，可万万没想到路人看见警示后变得更加好奇，大家都想瞧瞧这只小猫是如何将钱偷走的。自从贴了告示后来，逗猫的人数不减反增，而公司门口收到的现金甚至比之前翻了6倍。巅峰时，小猫每天都能赚到800美元以上。看着面前堆成小山的现金，主人也是彻底懵了。他数了数近些日子收到的现金，结果发现自己和朋友辛苦经营的公司还不如一只猫赚得多。最后主人表示他不会将钱装进自己的口袋，因为所有的钱都是小猫赚的，所以他会拿出一部分钱给多多发工资，用于购买玩具和猫粮，提升生活品质，其余的资金将会无偿捐给动物收容所。他希望这笔钱可以帮助更多无家可归的流浪动物。话说，你希望拥有这样一只招财猫吗？